警长吓到毒贩办公室约会。美国俄亥俄州这名警长为了一名23岁女毒贩搞得身败名裂。三月底，女毒贩嗑药后神志不清，开车肇事撞到车辆和栅栏，并且逃逸。警长把他拦下来，却一见钟情，吓到对方，不但没有逮捕他，还带他四处约会，甚至帮助他设法躲避警方的追缉。两人在警长办公室约会，还疑似在警车上搞车震。上月底事情曝光，知法犯法的警长遭到逮捕，并面临12项罪名，而女毒贩最终还是难逃法网。东新闻综合报道。